颂扬侍女，作者韦应物。永日方萋萋，出行复悠悠。女子今有行，大江溯轻舟。耳背苦无事，抚念一池柔。又为长所欲，两别泣不休。对此结衷肠，一往难复留。自小缺内训，四姑以我忧。赖之托令门，任续宿无忧。贫俭成所上，知从起代周。孝公尊妇道，荣子顺其由。别离在京城，见尔当何秋。居闲始自遣，灵感忽难收。归来是幼女，临泪原因流。